选战倒数，温暖的女声唱出了希望和阳光。这是韩粉自制《鲑鱼返乡》最终章 MV， 抛上网，短短四天已经累积40000多的点阅率。高雄梦时代主题曲，2007年歌手刘鸿玲唱的《青春洋溢》，歌曲轻快又正面，韩粉觉得和韩国瑜企图翻转高雄理念相同。透过画面剪辑，经典的旗海飘扬和香肠瀑布，营造国瑜来就能 flying high。影片的韩粉署名韩德胜，取谐音韩德胜，一呼百应，吸引许多韩粉留言支持。我们当然是都很开心，可是一方面也会替他们感到会战战兢兢，因为怕就是之前有一些那个抄袭的风波，所以希望他们可以那些影片都是自己创作的。韩粉创意无限，但是版权会不会有争议？高雄梦时代表示看过影片了，但版权已经不在梦时代，不便评论。至于歌曲所属的公司晴天娱乐表示，对于韩粉的热情可以理解。想要呼吁一下大家要尊重著作权，如果可以事先取得授权的话，这才是最正确的做法。选战进入最后倒数，粉丝希望用自己的力量为选情加分，比用心，以创意，这类影片恐怕只会越来越多。记者温平、朱家松综合报道。